准备好了吗？我准备好了，再大声一点！这样怎么能表达你的勇气呢？我准备好了。好，我们去坐云霄飞车吧。我已经决定不害怕了，反正也不会有什么危险的。很快就结束了，没什么可怕的。就是突然有点想喝水，又有点想上厕所。等一下，坐云霄飞车的时候，是不是应该把头发扎起来比较好？暖暖，走啦！不能犹豫，犹豫就会退缩。我会的。结束了，排了这么久的队，只有2分钟就结束了。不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到现在都还有点腿软，心也还砰砰的跳个不停。我刚刚好像在云霄飞车上叫得很大声。可是我实在忍不住不尖叫，不过好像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可怕呢。这是我第一次坐云霄飞车，帮我拍张照片吧，我要留作纪念。